第34集，真打呀！君木莲欲哭无泪。小冉冉，你打不过我，你真打不过我。那也要先打了再说。他就是好奇，这家伙在文国公府里来无影去无踪，动不动就中一回只有他才能解的奇毒，还能撑到来找他还不死，这功力是得有多深厚？瞅着年纪也不大，真能练成绝世高手了。今晚非得探探他的底。白鹤染如此想着，手下动作便又快了几分。直探、横移、腾空、飞针，毕生所学几乎全部用尽，丝毫没有保留地展示出来。君木林也收起嬉笑，认真对待。纵使他是武学奇才，根骨奇特，武功内力练一年顶三年，然而在面对白鹤染的全力进击时，也不由得心惊胆战，片刻都不敢放松警惕。两人从院子里打到树上，再从树上打到屋檐，最后落脚于房顶。下方的墨雨看得直流眼泪，到底是谁给他的自信来做暗哨盯梢这位二小姐的？就凭二小姐这武功，想要弄死她跟弄死一只蚂蚁没什么区别，她这是虎口里捡回一条命，堪称奇迹。白鹤染打得并不轻松，甚至还十分吃力。前世的白家，他是数百年来血液经脉最特殊的一个子孙，练起古武如鱼得水，进度极快，被誉为奇才。可纵是奇才，他也是练到了30岁出了头，才有如今这般能耐。但眼前这人呢，不到20岁吧，就已经达到出神入化的水准。若是还保留着前世的身体，白鹤然有信心同他打上几百回合。可惜现如今成熟的灵魂住在10几岁女孩的躯壳中，这瘦弱的小身板还真有点扛不住。几次硬碰硬，她都有些吃亏，几度怀疑再使点力去碰撞，胳膊腿都要骨折。她这样想着，就有点溜神，这一溜神就闹了笑话。堂堂毒脉传人白鹤染，竟从屋顶上一脚踏空，整个人大头朝下栽向地面。他吓了一跳，惊出了一身冷汗，再想提起乐器，却发现一场打斗下来，这小身板已经累到极限，根本提不起内力来。眼瞅着小脑袋就要砸到青砖地面上，白鹤染心中阵阵哀嚎，下意识地算计起这样子摔下去，脑袋会不会开花。然而他摔是摔了，却并没有撞向地面，而是跌进了君木凛的怀里。君木凛的一双紫眼睛明暗变幻，面上掩不住的担忧和紧张。他单膝跪在地上，用腿撑着他的背，一手揽着他的肩，另一只手去握他的脚踝。是不是扭到脚了？我见你跌下去时，这只脚歪了一下。你试试动动，看我这样子按着疼不疼？白鹤染动了动脚脖子，摇头。不疼。顿了顿又补了句。别紧张，我没那么脆弱。君木凛长出了一口气，皱眉看他，无奈地道：冉冉，你吓死我了。你知我并非真动手和你打架，只是看你有打架的兴致，便陪你玩一玩。若因此害你受伤，你叫我如何心安呢？他眨眨眼：有这好心肠？冉冉。君木凛觉得对着这个丫头，有时候真不知该怎么表达心中所想。他很想告诉她，这不叫好心肠，他只是心疼她，只疼她一人。可话到了嘴边又卡住，从来没跟女人接近过，这样的话更是想都没想到过。如今突然感怀起来，连他自己都不适应。染完了就走神儿？白鹤染伸出手指去戳他的心口。你还想抱我多久？男女授受不亲，懂吗？他失笑：冉冉，这又不是你第一次跌进我怀里了，上一次可比现在还不亲呢，你也没介怀过。我没有吗？他点头：我十分确定，你真的没有。的确没有，上一次崩溃的那一个是他。今时不同往日，白鹤染总有自己的道理。那时候我孤家寡人一个，但现在我却是有婚约在身的，
对方还是个皇子，万一皇子知道报复起来，那可不是好玩的。皇子而已，不怕。他拍拍他的头。更何况，调戏别人的未婚妻，我觉得好玩又刺激。邓秃子，他眼一立，腾的一下从他怀里跳起来，做事又要挥拳头，可惜粉拳刚挥出，就被人家一把给握住了。不闹了，逗你呢。君木林就是拉住他的手，任其挣扎了几次也没放开。其实，那婚约你接了也好。他认真地同他说：“有皇子庇佑，今后你在这白家也不会过得如此辛苦。”啊！白赫染都惊呆了。你哪只眼睛看到我过得辛苦了？这文国公府有豺狼有虎豹，我每天打猎整人，开心都来不及，谈何辛苦？君木林却不这样认为。心很累，不是吗？生活在这样一个复杂的家庭里，脑子里的那根弦时刻都得绷得紧紧的，稍微松一点就有可能会丧了命。那种滋味我能感同身受。你的家庭也很复杂吗？他笑。远胜于白家。是吗？白赫染突然笑起来，阴嗖嗖的，眼底有忽闪忽闪的狡黠。君木林突然觉得有点冷，便同他商量。能换种眼神吗？大半夜挺瘆人的。他却转了话题，不再继续嫁不嫁皇子的事，而是同他说：我想办一件事，你帮我出出主意呗。君木林来了精神。好啊，你说说看。他给他讲。就是我们府里的那位二夫人，当家主母叶氏，她不是快过生辰了吗？以往每年都办寿宴的，今年自然也不能例外。但既然我回来了，这寿宴自然就不能太过平淡。只是这眼瞅着寿宴的日子就快要到了，我却还没想出好主意来。不如你帮我想想。君木林摩拳擦掌。冉冉，你果然没让我失望，总能顾到出有意思的事情来。这一会儿交给我就对了，保证让白家这场寿宴办得风起云涌，毕生难忘。白赫然眼中藏不住笑意。还有五天夜市的生辰就到了，你可得快点谋划。放心，不会让你失望的。紫色的眼睛里闪动起不怀好意的贼光，跟他家媳妇儿在一处，果然不愁人生无趣呀。房门口，墨雨硬着头皮一步一步挪出来，一直挪到君木林面前。君木林吓得一激灵，赶紧往后退了几步。站那，别再往前走了。一边说一边开始往胳膊上挠。退后退后，离老子远一点。墨雨委屈地退后。什么嘛，搞得跟他身上有毒一样。白赫然也纳闷，身上有虫子？还不如有虫子呢。他气得跺脚，不耐烦地问墨雨：你出来干什么？墨雨苦着一张脸屈膝下拜：有三个死人在院子外头扔着，奴婢想求公子走的时候顺便给带出去，随便找个地方扔了。行了行了，我知道了，你赶紧走，别在冉冉屋里待着，不爱闻你身上的味儿。说完还一点不掺假地打了两个喷嚏。墨雨别别嘴，他身上哪里有味道了，询问地看向白赫然。小姐。他摆摆手：行了，回去睡吧，这里没你的事了。墨雨这才行了礼离开，临走前忍不住劝了句：天都快亮了，小姐也早点歇息。然后逃似的离开现场。白赫然瞅了君木林一会儿，开口问他：过敏？对女人？君木林点点头，他却不解了：不对啊，我也是女的呀。你不一样。
我怎么不一样了？他觉得受到了侮辱。你说我不是女人，我哪点不像女人了？我说的不是那个意思。直到墨鱼拐出视线范围，君木林才觉得身上好受点，然后耐心地跟他解释，我这是天生的毛病啊，女人一离我近了我就全身发痒，一闻到女人身上的味儿还要打喷嚏。但你就是个例外，那天在温泉里我就发现了，你不管离我多么近我都一点反应也没有，简直比我母亲和妹妹都特殊。你说咱俩这算不算是上天注定的缘分？白鹤染懵了，懵了一会儿突然大笑起来，笑得极没形象，可笑着笑着却又突然停住，笑容僵在脸上，情绪瞬间低落下去。君木林很是诧异，原本觉得自己对他敞开心扉，两人之间的距离应该再近几分，可是看这丫头的模样怎么像是生气了。然然，他试探地问他，你生气了？他摇头，没有，就是突然有点明白你为何选择了我。君木林一愣，什么？我的意思是说，我突然明白了你为何总是三更半夜来搅我好梦，又为何几次三番与我亲近，同我交好。原来不是缘分美妙，而是因为同我在一处你不会感到不适，我是极难得的一个不会让你敏感的女子。他有些自嘲，还以为穿越一场老天爷补偿给他一个盛世美男，闹了半天人家不过是不得不选择了他，因为除了他以外他无法接近任何女人。君木林却有些急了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从来没有那样想过，虽然对你不会有不适的反应，但那也不过就是起初有些好奇，我怎么可能因为这个去接近一个女子呢？然然，你不要这样想我，这莫须有的罪名扣下来可就白瞎了这些日子我待你的心思。他看着白鹤染往屋里走，赶紧在后头跟上。这辈子活到18岁还从来没干过跟人解释这种事，他不怕误解，误也就误了，反正于他来说这世间根本就没有几个要紧的人，包括皇上问话也只是如实作答，解释什么的从来不多说一句。但是现在君木林真的有点着急了，他突然意识到自己很怕白鹤染生气，很怕白鹤染一生气之后就不再理他。虽然他也可以再不要脸一些，再赖皮一些，天天来夜夜来，但总归一头热的行为不如这些日子那么自在。他心疼他在白家小心翼翼的生活，生怕哪天他一个疏忽就有了什么闪失。18年了，能让他君木林如此相待的女人只他白鹤染一个。他一直跟他到床榻边，看着他没有顾忌地抛开外衫脱掉鞋袜，然后整个人都钻进了被子里，背对着他再不肯说话。